反过头来看我们客家，我觉得客家人哈太容易被两种东西绑架，第一个是被政府绑架，第二个是被客家人的省绑架。这省，我是讲，我们说这个客家人的省啊，我的形容哈，客家比较中心的讲法叫省，可是刚才说省的不是用省这个东西，他用难产。那他意思是说呢，本来我可以省一块钱的，我还得多省个五角钱，叫难产。所以这个是客家人非常吃苦的一种生活哲学。所以我觉得客家人如果要追求这种，不管是音乐的或者是食物的当代性，我觉得我们这一辈要勇敢的把客家对于正统，还有对那种节省的这种崇拜我觉得要丢掉。这两种东西没有丢掉的话，我觉得我们很难面对这个。客家当代性的可能，比如说刚刚前面几位谈到这个，不管是日本的、闽南的，乃至于原住民的当代食物，我觉得他们基本上已经慢慢的把这个正统东西摆脱掉了。但是我觉得摆脱掉之前，我觉得还是有两个基本功课，我觉得是要做的。一个是刚刚那个松浦老师所讲的，我觉得我们还是要把这个客家料理的基本功，我觉得要学好。第二个呢，我觉得是我们似乎必须要去上溯客家的食物的来源，去找到它的方法论。那方法论包括两个层面，一个是我们怎么认识，另外就是我们用什么方法来呈现这东西。如果我们